在26号举办的新党25周年党庆上，获邀出席的马英九在致辞时表示：“我们每个人都是中国人，我们的家园在台湾，我们每个人也都是台湾人。”新党主席郁慕明当天也首度表态，在台北市长选举支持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丁守中。马英九在26号下午举行的新党25周年党庆大会上表示，在他8年任内，难免有些政策让民众觉得不高兴、很愤怒。他表示歉意，他支持两岸和解、和平合作和新党理念吻合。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中国人，我们的家园是台湾，所以我们每一个人也是台湾人。大家说对不对？对，这个才是我们最好的一个定位。虽然在场上时马英九屡获掌声，但离场时却遭部分民众呛瞎，不统不独墙头草，我讨厌你等话语让他脸色一沉，快步离去。